韩国皇冠组合 Tiara 现身长沙，参加录制湖南卫视四海同春全球华侨华人春节大联欢晚会。按捺不住的小编在晚会开始前一天就已经潜入了晚会彩排现场， Queens 们做好准备，女神驾到了。 Tiara 以一袭红色短旗袍亮相，大秀美腿。连现场的工作人员都忍不住连连尖叫。Tiara 此次先由智妍、孝敏、恩静、居丽带来进军中国的第一首歌曲，韩文版《小苹果》。为什么同一首歌曲，女神跳起来就洋溢着满满的青春气息呢？这个看脸的时代啊！随后宝莱和赵岩加入，以一段性感帅气的机械舞征服全场，就算素颜也是美美的。我不知道你们的心有没有被融化，反正小编已经默默地看了十几遍片子了。芒果捞新闻温馨提示，请继续锁定芒果 TV Tiara 独家专访报道。